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案例。首先给大家看一下，展示一下，等一下拉个近镜头，给大家看一下客户寄过来的2套轴承，拆机轴承。我们等一下看一下近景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勾搭，看到没有？有压痕，有压痕，有压痕。保持架有断裂，但是大家仔细看一下，这个保持架这里有明显的摩擦的痕迹，大家仔细看一下。对，再看一下这个外圈的勾搭。我们看第2套轴承，这个保持架就很好，这个地方有这个痕迹是拆机的啊。内圈的勾搭，有知道这个轴承的问题点出在哪里吗？是关于材料的问题，还是关于安装的问题，还是其他的问题？有知道的话，可以在评论区我们聊一聊。让五银科技让轴承运动更科学。